然后下一对，个，是的。请曹飞老师，慧心姐妹预备啊。可以说。大家好，我是曹飞，很高兴哈，跟大家做一点小小的这个分享，也很高兴看到这个我们这么多的这个同行啊，前辈呀、前面那个徐老师，85年状元毕业，85年我刚进仙人附中，我在西美待了有8年，毕业以后就没做这个纯艺术，其实我长期一直很困扰一件事儿，就是，什么是艺术？一直到这个，大概2000年的时候，我还在国内，碰到一些那个到中国去交流的这个美国艺术家，我也跟他们在探讨这个艺术的这个。就是这个概念的问题，他们就说这个，他们的看法是这个艺术就是自我表达。其实我当时就非常失望，我说一个自我有什么好表达的？如果是这样定义艺术，这个艺术确实也还是非常的这个有限的。到04年的时候，我看了一本书，其实那本书呢。知识含量很大，那其中一点呢，也谈到艺术。我觉得，哎，那个艺术定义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有意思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就是他说，艺术是人类尝试模仿上帝创世之美的行为，叫艺术。那个时候差不多是有我刚刚开始信主的时候，哎，我觉得这个定义非常好啊，因为我。相信作为人是根本没有创造力，人只有的是模仿的能力。如果你能很生动的模仿，很传情的模仿，就已经非常了不起了。而创造呢，只有神可以创造，是吧？所以现在放的这些呢，是我的一些这个去年的一些做个展的时候的一些作品。这幅叫《挪伯的葡萄园》，这个是叫《麻雀的坠落》。啊，就可以放一下，我给大概介绍一下这些画的这个名字。这个是挪伯的葡萄园，这个画现在还在那个维珍学院，这是2米乘3米6，是大幅的。可以再放一放，看还有什么。这个是武士与狮子，这个是四十，这应该是60×96，60×96，对。这个都是去年的作品，叫狮子与武士，再麻烦放一下，看后面还有什么。这个是17年的，这个画的是 Ambleside Spring，是从西温看 Stanley Park。请再放一下。这幅作品叫 In the Beginning，就是起初，这个是48×72。画的是那个 Capilano 那个，那里那个 dam 那个水库，那远处是狮子峰可以再看一下，再往下还有什么？这个是 The Fall of Rice Lake，就是米湖的初秋，对，慢慢再放一下，对，这个也是画的是米湖，对，这个风景。那么其实呢，后来其实我长期呢就是挺纠结这个艺术的定义，特别是最近这10年我就又开始在做作品的时候呢，其实就是一直还是在想这个问题，就回想起读大学的时候，在美院的时候，那个我们那个有个叫邵养德那个教授，他说当时我就。他怎么讲艺术我忘了，但是他怎么谈美我记得。他说古人以洋大为美，他就讲这个中国这个汉字，我就记得他是那个山西的口音，洋大为美，大概是这么一个腔调，留下我一个印象。那后来呢，我们学习圣经，后来我知道这个美其实不只是视觉上的。那我们今天如果去查这个，比如说是用英文去查这个"二"字的意思呢，
他就说的是实际上是非常相对来说是比较清楚的，但是呢我觉得还是不到位。他谈到了关于美，如果艺术呢从相对这个专门一点的定义呢，特别指的是视觉艺术，那它广义的话就更多了，对不对？文学啊，戏剧啊，这种都可以拿到艺术的这个范畴里。那作为视觉艺术的这个 art 呢，它其实还是关乎美的。那其实这里面就核心谈到一个，那什么是美？特别是到这个近现代当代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发现艺术和美已经成了一种自定义的状态，就是各说各话。那么这个纷纷扰扰挺繁杂的一个艺术生态圈，那什么是美，对吧？那在一种自定义的状况下，那就是非常的杂乱。其实我们其实如果去看，有时候去看大量的画的时候，特别是这个当代的东西里头，其实垃圾是非常多的，因为看的人是昏头胀脑，就甚至有恶心的感觉。那今天呢，那作为我对美的定义呢，就其实就可以回到那时候大学的时候老师说的那个养大为美，其实真的是养大为美。那什么叫养大？养成年了，就是一岁养成年了，可以献祭了，这个是美。因为它从视觉，从我们的感知层面已经到了这个精神层面，就是你犯了死罪的人，你的这个罪被赦了以后，这种释放，这种被拘禁之后的那种释放出来的这种自由的感觉是美。所以艺术呢，艺术的这个表达呢，就是我今年的理解呢，就不只是那个时候读到那个书，就是人类对上帝创世之美的模仿的行为，其实再进去的表达还有就是今天就像我们这画展的这个题目一样，创造与救赎，另外一趴就是救赎。那我们知道圣经里记载的这个比撒列和亚和利亚伯，上帝赐智慧给他，他做各样的巧工，那他们二位是在做会幕里面的各样的这个工作。但是这是关于这个艺术在圣经里面最早的这样一个记载，那他做的事是和什么相关的？他是和建造上帝，人和上帝之间的关系相关的一件工作。所以这件事其实是个了不起的事情。那圣经里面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有特别多的地方是，就是咱们这个和合本的翻译的，就是什么什么事儿以后变以为美。那我们可以数一下，这个里面有好多这个加德马拿西半支派过约旦河另外一边建了祭坛，其他的支派误解过来要打，最后这个误会解除的时候变以为美。摩西去质问亚伦怎么没有去吃这个祭肉，对吧？那亚伦解释以后他便以为美。那个高抹耶稣脚的这个妇人，他做的这件事众人并不以为美，但神以为美。所以这个关于美的这个，就是作为一个艺术家，我们其实是需要思考，就是自己美的这个定义，关于美的这个定义，是吧？那在做这样一件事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知道，其实我们是要超越了，就是我们手上做的这点事儿的能力，眼睛所见的，或者是这种叙事性传达之外的这种东西，怎么样使人以为美？好的，老师，下一次我会详细的访谈你。